另外要特别提醒大家，出游要注意安全。13名的大学生所组成的登山团想要挑战一日单攻位在秀林乡的沙坡登山，早上8点出发，原本预计在下午的5点就要下山，没有想到却因为天色逐渐昏暗，因此而迷失了方向，受困山中。所幸在通报警消后，所有人都平安无事，顺利获救。来，可以的话往上可以走，可以吗？来，照着我的灯。经过一个小时的搜救，警消人员终于在漆黑的山林中找到受困民众，一面用灯光引导路线，一面对他们加油打气。加油，不要哭，我听到了。13名大学生组登山团想挑战一日单攻位在于秀林乡的沙坡挡山，早上8点出发，原本预计在下午5点就要下山，没想到却因为天色逐渐昏暗，因此迷失方向，受困山中，直到晚上11点才报案求救。警消单位立即组成6人搜救队进行救援。水源派出所与自强分队立即前往搜救。11时50分，在登山口遇见独自求援的吴姓男同学，经确认方向，搜救队深入山区约1公里，以高音哨持续搜寻，最后在产业道路下方200公尺处发现12名带援学生，随即引导下山。13日凌晨1时30分，8男5女共13人平安抵达水源派出所。沙坡挡山的标高1120公尺，在地人又称石壁山，是热门的登山地点，因此可以看见的登山路径也不清楚，而且还相当陡峭。在地向导提醒民众，登山前还是要做好万全准备。其实现在有很多的那种辅助工具啦，像我们有那一种 GPS 导航的那个轨迹，那个是最保险的。所以以比较没有登山经验的人，我觉得那个应该要准备。山上环境瞬息万变，只要经验不足或没做好功课，就容易受困迷向，因此最后要有熟悉山路的向导陪同，以免发生危险。记者徐立勤，秀林乡报道。